道教认为成仙的方式有很多种，如辟谷服气、积累3000善功等等，而炼丹成仙则是一种成仙的捷径，它不需要修行者经历那么多的磨难，便可以直接成仙。传说轩辕皇帝就是服用神丹，最后御龙飞升。而在神话故事里，最有名的丹药自然是太上老君炼制的九转金丹。据说凡人吃了可以长生不老、飞升成仙，神仙吃了可以增加万年道行，属于丹药中的极品。张道陵在机缘巧合之下得到了太上老君的九鼎丹法，里面记载的正是九转金丹的炼制之术。大喜过望的男人乘坐竹筏顺流而下，在龙虎山福地之中结庐修道，准备炼制九转金丹。可作为9天10地第一仙丹，炼制的条件很是苛刻，有老君亲传的九鼎丹法还不行，还必须配备秘传的丹炉，甚至连那丹炉的点火仪式都有讲究，想自个儿随便点火那是不可能，必须祭拜火神，寻找火神选定的天命点火人。张道陵师徒俩算了半天，最后算出那天命之人在东方龙虎山东边的一个小镇子里，上一辈的老人正在互相打招呼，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两家杂货铺的生意相互调转。教济公这个家伙却还不忘挑拨一番。忽然有人喊他看热闹，在镇子的空地上，一群大老爷们儿正在围殴一个傻胖子，只要给馒头吃，想怎么打他就怎么打他。众人看得热闹，张道陵师徒也被吸引过来。身为修道之人，自然不忍心看到这等场面。可当他上去阻止的时候，教济公却出言讽刺：“你不让人打他，他又靠什么吃饭呢？”张道陵在那里讲了一番人人平等的道理，却被气愤的胖子一把撂倒。阻止他吃饭的都是坏蛋，徒弟王常做事要打，被张道陵拦住。他笑呵呵对胖子说：“跟我走，带你去酒楼吃好吃的。”胖子闻言瞬间开心，给吃的就是好人。望着这奇怪的家伙远去，教济公直呼怪哉，真是搞不明白这群道士的想法。酒店里，胖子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，满脸都是幸福。张道陵问及对方的情况，胖子笑呵呵说他孤家寡人一个，全凭一双拳头吃饭。此话一出，张道陵若有所悟，一个人加上2只拳头，这不就是火字吗？天命点火人找到了，胖子倒也痛快，只要管饭，让他干啥都可以。3人回到龙虎山，再次焚香沐浴，胖子只是轻轻一碰，火焰便冲天而起，看得张道陵大喜过望，不愧是火神点化的天命之人，当即吩咐徒弟王常好生照看炉子，务必要炼出九转金丹。张道陵精心炼丹的时候，山脚下却来了一个中年男人。听说张道长心地慈悲，炼丹之术绝妙无双，他一路打听找到山门，想给失明的母亲求得仙药。可张道陵却叹了口气，仙丹妙药暗含玄机，古人干将莫邪割发如草，方才有了传世名气。炼丹也是一样，哪有那么容易成功？李忠听了若有所思，心一狠，割掉一大块血肉，投入丹炉，加速炼丹。张道陵大受感动，也明白对方的确是个孝子，他让徒弟帮忙止血，然后拿出精心炼制的药水，让李忠回去给老母亲缓解眼疾，等金丹一成，立马送去。而这位天师不知道的是，这将会给他一个大大的惊喜。自此以后，张道陵一心一意炼制丹药，春去秋来冬又复。时间一晃眼过去3个年头，期间男人多次质疑，可最后却又化作浓浓的坚定。很快收获的日子就到了，这一炉炼出了3枚九转金丹，看来品相相当不错，也不知道有没有老君的3分功力。张道陵大喜过望，吩咐徒弟给李忠的母亲送去2枚，配合药水定能恢复光明。随后他又为山上的2个小哑巴道童施法治疗，让他们能开口说话。借此机会，张道陵在这龙虎山福地开山立教，成立天师道教，一代天师崭露头角，可宝动人心。这鼎鼎大名的九转金丹很难不让人生起贪念。龙虎山的另一个角落，地仙廖维唉声叹气，埋怨炼丹的困难，几十年没有炼成一炉丹药，不是铁水就是煤渣。听到九转金丹出世，瞬间心痒难耐，率领弟子就要前去讨药。可不料刚靠近张道陵的住处，廖维就被吓到瘫痪，因为外面挂着的斗笠让他想起了过去，在张道陵还是婴儿的时候，老头就带着手下追杀过对方，只可惜被老真人救走。现在对方道术大成，强势归来，他怎么有胆子过去？拦下激动的徒弟，廖维决定来一招借刀杀人。这龙虎山乃是神仙福地，驻扎在此的势力众多，最出名的2支人马名为龙虎二帅，生性野蛮，不服管教。廖维以金丹为诱，唆使2人前去对付张道陵。
龙虎二帅空有蛮力，傻乎乎的轻易就被忽悠过去。张道陵这边正准备吃烧烤，胖子刚打的猎物肥得流油，众人正兴奋着，一大群野蛮人就冲了上来，丝毫不带客气的讨要9转金丹。张道陵神色自若，问清来意之后，脑袋一转就想出了办法。这9转金丹个大饱满，十分诱人，服下更是有莫大功效。但问题来了，他只练出了1枚，不知道龙虎二帅怎么分呢？二人一想也是，纷纷不愿吃亏，在张道陵的鼓动之下，决定比武定输赢。龙虎二帅你来我往，打的是天崩地裂，日月无光。你给我一拳，我给你一脚，不分出个输赢，誓不罢休。廖维得到消息之后，气得半死，真是2个蠢东西，看来还得是他亲自出马。一干人马手持长枪短棒，找到了张道陵师徒，见面自然要放狠话，说出无名，吓汝一跳。他就是鬼谷仙师一脉，大名鼎鼎的地仙廖维。然后交代了2人30年前的恩怨，随即就要大打出手。张天师得到老君点化，领悟了一门龙虎剑术，区地仙还不是他的对手。哪怕对方一拥而上，他的2个徒弟同样本领高强，以1敌多也丝毫不惧。但对方实在阴险，竟然用暗器伤人。张道陵一时不察，被伤了胳膊，王常更是倒地不起。事态危机，张道陵也只能苦苦支撑。就当廖维要大杀四方的时候，草丛里一个女孩露出身影，她叫做狐仙，是一个纯正的人类。3年前被巫师绑起来焚烧，是张道陵路过救下她，此时悍然出手打伤廖维，模仿鬼神的声音，让老头误以为张道陵练成了神通，惊慌的撤退。半夜狐仙前去报恩，被警惕的男人误以为是敌人，起身大战300回合，直到女孩使出白天的飞针，张道陵才知道不是敌人。徒弟过来点灯一看，那不是那谁吗？3年前救了你，咋还忘恩负义呢？狐仙连番道歉，最后许下的当牛做马的诺言，要不是王常在场，以身相许也说得出口。女孩羞涩的离去，张道陵师徒继续过着朴实无华的生活。可廖维仍旧不肯罢休，回去后发觉是虚惊一场，又想法子鼓动龙虎二帅杀上龙虎福地。野蛮人部落十分的野蛮，漫山遍野的都是他们身影。幸好有狐仙的通风报信，这才提前收拾行李跑路，退到山顶之上。龙虎二帅依旧不肯罢休，派手下接二连三的前去送死。张道陵所处的地方易守难攻，只有爬梯子才能攀登，所以无法大举进攻。人数太少的话，张道陵亮出天师伏魔宝印，一掌打死一大片，这么下去不是办法。可龙虎二帅虽然傻乎乎，地仙廖维却聪明得很，派手下传递消息，使出一条毒计，砍断竹片，断绝水源，让山顶的人没有水喝。张道陵又不是真神仙，没水喝最多能活7天，7天之后必死无疑。廖维乐乐呵呵，把之后怎么卸磨杀驴，弄死龙虎二帅的办法都想好了。可张道陵却很是淡定，他早就想到这一步了。这群土著太过野蛮，用蛮力很显然不行，要用智取。这条一直没吃的鲤鱼就是解决困局的关键。龙虎二帅在地下摇旗呐喊，7天已至，他们要将那天师的脑袋当球踢。兴奋之时，一条小鱼从天而降，里面有一张纸条，写着围困天师，上苍震怒。这群土著没啥文化，对鬼神一直很畏惧，十分害怕被神仙惩罚，跪在地上不断磕头，然后丢盔卸甲的往山下逃跑。地仙廖维自以为算到了一切，最后却是空欢喜一场。张道陵平定土著祸乱，在龙虎山的威望大大增加。回到草屋之后，准备继续修炼，忽然他想起了一件事，那就是李忠的母亲眼睛是否治好。胖子闻言笑笑说：“师傅，你要是不放心，他就去下山看看，顺便买壶酒喝。”2个小道童也是，张道陵欣慰的点点头，让他们下山去了。巧合的是，李忠现在正带着老母亲往山上赶呢，这么大的恩情，怎么能不当面感谢呢？知道胖子爱喝酒，李忠特意带了一大壶美酒。就这样，一群人说说笑笑往山顶赶去。2拨人刚一见面，老太太就觉得张道陵很眼熟，心里是说不出的喜欢。等他准备进屋，看见了墙上的斗笠，回忆瞬间如潮水般袭来。30年前，地仙追杀他们母子，就是这个斗笠保下了婴儿一命。老太太坠落悬崖，被当时还是放牛郎的李忠所救，当成亲生母亲奉养。老太太颤颤巍巍掰开张道陵的手，掌心天师降魔4个大字闪闪发光。这不是他的亲儿是谁？老太太泪流满面，张道陵也不禁湿了眼眶，孤
苦伶仃30载，没有人比他更渴望父母。如今团聚，真是老天保佑。张道陵随即又紧紧抓住李忠的手，喃喃道：“该长生不老的是你呀！能把一个素不相识的人奉养半生，该有多么伟大！”张道陵浑然不觉，他曾经也是如此啊，种下什么样的因，就收获什么样的果。老太太走过来，拉住二人，说道：“你们都是我的亲儿子，母慈子孝，一切都在不言之中。”张道陵家庭事业圆满，不仅练出9转金丹，还因此母子相认，未来的大道一片坦途，立下的天师道教必定名扬四方。道教众人喜气洋洋，似乎忘记了一件事儿：地仙廖维这个罪魁祸首仍旧没有放弃，哪怕张道陵接二连三放弃仇恨，他也要恩将仇报。那么最后他会落得什么下场呢？下期视频为您揭晓。